老婆，我回来了，在看电视呢。嗯，去做饭吧。嗯。三个月公司的分红下来了。哦，早说嘛！我记得你过年的时候说想吃红烧鲫鱼和西红柿炒鸡蛋，我去给你做了啊。等着啊，老公，平常只放上多少水的？两杯米，三杯水。哦，知道了。来，我来看看做的怎么样了。嗯。这什么情况？是活的？煮出来就死了呀。那你好歹也去一下内脏。你又不吃内脏，原汁原味挺好的。你这又是干嘛？西红柿炒鸡蛋呀。你家的西红柿炒鸡蛋就是这样炒的？我就是这样炒的，绝对好吃。你这又是干嘛？点上花生米啊。你撒酒干嘛？我做酒鬼花生啊，给你下酒啊。我当初真的是被你忽悠了，说好的显雷柱呢？在哪里？我的心好痛，麻烦你出去，我来做。你我世界还是人，但我仍然仍然相信，你和我今生一定有缘。于是我就让你看看我阴天深的双眼，说就说有情人千万共婵娟，可知我现在只想握你手而牵，听说过许多山海誓的表演，突然想看看你曾经追。老婆坐好了，我去盛饭。好、哦。两杯米，三杯水。分贵的，真的分贵的。